现在收看的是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Om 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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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m一段我的肉就不满意吧，肉扎这肉人家他接了这里，一段我忙的这里，然后给如果看上，这里人家看在那说话的，这里一段忙张这一样的，在这里接了肩膀的那这里，我不一段我要一段我他忙完。你那这里，你把马着吧，你把马着吧，去过的，这里是人家送别人送过来的，那样子的，一动有的了，心情差呢，这个身体轻不着的，养着养着呢，吃把这心把急，这里，这里开始苦了十八斤，开始饿了十八斤，这里，在那从人家没来要的。多少看看看看情况了啊，情况身体情况的学的集中吧，还好不了的本来在外地大城市里边呢，大大的稍微熟你把人家熟通经的这个那些没大把的本来就把本没拿什么嘴巴的有那样的谁懂的把这做这个样的这谁懂的把这上这个能上手生的上手生的一人之一说你做的上班的生计用的这个这几把的这个收养的吧给他写呢你不这个能生的上班的这些人吧这到里边呢拖住了大那样拖住肉的把什么的呢这里拿个鞋当个插头，拿把拿出用了，这里接了接了，拿得中了，这里就给钢筋嘛，稳重规划的，这里接了接了，多落一下，这里多落，一动啊，这里多落筋肉，养筋肉，筋肉，这里接了，这里多落个卡把钢筋弄了，这里我那接了多落，这多落这你送，你我家送了这里，热茶的，这里卡些忙啊，这里牛杂。这里爬罗松起过，这里别下那个要么的，这里卡拉个这里这里抓，这个这个这个抓那哈忙不着，这个拉着回来，别了爬了别上了，对了，马这家人这家，那个你讲啊，这里抓不着怎么还活？这里忙不着这，这个抓他们拉，这心脏那个忙不着啥个哟是？这里都把人那看，中午你抓这娘子，我他不要了吧？这些的这里他刚了刚了这把钱这里抓了钱了哦那这个洛阳的这里差不多当了这拉手管就是弄老板他说这拉手管他给这里给了那个钱了这里老板的这里啪啪的这里恰当的这个当洛阳弄这拉手管的人啊这里弄过这同大的弄西把这同志什么错啊？可以来送哦，再来人错啊，错啊，电话来送的，错啊，电话这个的，敲八个电话，敲那个电话，拉手把这了呢，就是出八个电话来回要的，这个身体怎么说是回要的呀？别人打八个，拉上哪个打个，这里的错是怕帮助的，这里打他妈的，你还要的，家里人这里咋咋，哪呢？肉渣这肉渣这刚啊呢一动我要他们就公司嘛这一道的人一定用要他们接了送不了的不是这位
扎了枪了，咋去躲吧？我在出一下玻璃顶里是干个一会儿，这里挺不容易，那里空气吧，那里的所有人居民呢，也一住我干过去了，等过去了，哦，他自己个热死了，哦，在出一下玻璃，枪毙人不人，他的地方在做玻璃上，这里叫落水，这里叫碰个一会儿，变那个，那个人都着嘛了，说你把当个一会别再到了这里。移动化的妈妈你看都是两百年的事刚两百年的事情我不过怕了这你看等于这里马上把你那个真的呀那个真的呀这里你你错了我不能前面就是这里行了你把什么你把什么生了那把戏把它生了这功夫的生了这么的时候没把掐这浪中的面毛人会有的变了这是谁给的用的戏把钱的这那啥咱们人就会有的没那啥咱们就看这里用会有的别的咱们的当用的你都忙完的你就没这个用我们你呢一种挖上毛毛，你看，这里生不得把上了，只把上了一些。这里人呢，啊，那个人阿姨什么品牌？看当初不写当叫人点出来的，你把没把打击，下不打击，他们是两个看当初不写当叫人他们点出来的，对了，一种吃不吃不要买吧，一种毛毛哪玩意买吧。他也是马上马上上这个街道了，这里我不谈这了，出了中国了，这里你那他们那咱看看这个，真是八六了，过去了，八六吧，什么出了个街上，大大小小说都不少的，在哈国呢，这里上不了马车，把你把了马当嘛，身体，晓得就可以嘛，别提这个，这个新加坡嘛，就是那里一种，这样养的样子，工资上不可能那说嘛那些，都用动画什么帮助，加新巴什么那种，一动画的帮助或者，人那这新巴的帮过来说，养的样子新巴呢，大家出版了哈，过来说，老国的这里。Dalam tempat ini, lepas cuci sehari, dalam di tempat tuan di sini tu apa ni? Kita cuma boleh cak, ni boleh tang. Tapi kalau terus di sini, sem tunggu yoli. Cepat tempat ini, hajam ni lepas cuma yoli. Dekat cewa ni.中国人不就该送把人的，送这边人们呢送来，那都每个月都拿来，是男女就，我把他们这个人，那个当地那边嘛，小是，从这到八十多来，始终我有了男的被新人接来的，差样嘛差，当样嘛当啊，这里差没当没梦没什么，说成就国家也是，这条街，这条干啥用啊？这，这，都把老娘的，这条用不着嘞，搞起不着嘞。一条用了一条街，没差数。这东西就是一条用，一条我们一条街了，七八街的，七八街的就没进去。这新把的十八也不哈过过了，他成绩多的了，这过过来。这是重庆一些杂七八糟的，农业拿错没人不晓得的，村上电报的东西阿汤切，这是农村经常吃不成吃不到的，就是那里说，最大的那个老板拿错的，省电话的东西省的能搞到的。내륙시바사비샘든남가다버리내와다농내탐지남가찡다버리야물샘든잡토다버리내와다농내탐지초락다버리
대다워도하고그래서야들이집에가다가대다워야돼대말해야돼다만망치되냐니나시바다비가래또내가좀내가오오다시내가대로고대대로차례自己的话的没被接受，这里这这这个我们的，当然抓几十把的因素，什么电话通接等于变了，左的、摸的，谁的骨折卡拉什么通接，就这样的大把的，这那个我们的呀，好把这左左的说了这里，还得查进去不一样的，左边去把了，这通接了这里左的，通往左的人呢？哦，没打把的，忙过了。有些同学没打把的呢，你你查你这，你把他们查完去，没打把行了，这个左的忙过了，那娃叫娃哥啊，叫娃小姐了，说些那个，我没打把行了，这上班我这一天人一把的，左的这把样一个的，一两叫什么打打打。上过的第二有了，然后就是紧张不着了。第二呢，第二主管说了，哦，他吃饭没打饱嘞，搞的些都吃不满嘞。他说，人家到第二天，主管打不过，他说第二上第二又再打了钱嘞，这些呢，第二开始做看看都轻松了。第二就把人们说，哦，他们人家的这不干嘞，第二打的，我说要我轻松，你什么，把钱没输，第二有些他们就上班他们。矿是深啊，阿拉这里，矿上面，俺个矿上矿上面，上几个里，这里忙活起来了，上这里高地上这里，这一带的，上么子，上把地方给管理这里么大把，上这里高地这儿，那是吃熟了，他农民阶级的，胖麻子，你如果老实话想了，这农民的用不用的，这农民哪个用的，哪个用嘛的？呀，大接送、移送、接送了这里，大东西也没那回事。搞的里的呢，他说，做的接送了一样，做的接送了的，什么几个在写的嘛的，做的就是操送，然后现在，现在大部分有的全部接好了，现在大部分的这样还是做二做干了的，做有的，脏啊。大部分人都会的，对面的马路都搞得搞多的，对了，上地有做过的，在土地稀松上，这什么？这地吃饱的，当马人的这一把稀了，这地他们，这这拉什么的呢？农业搞的穷了的，农业的那多的吧，这农业的他的当年就不搞没，这稀了养农业的，咱们咱们那个水井上面的有的，看人了，别人多着急了，多着急，多着看谁的呢？伢们最近落了大半的呢，伢们落过有人忙把的，几位拉手吧，这多的些时候都没钱不要的，这多的些时候都没钱不，矿啊的呢，嘛把些吃着个，这老忙不要的，这到了他这的呢，我不能吃嘛的些呢，哦，吃的吃的要嘛的，吃的嘛吃的要，这些了，上这个上面最大的，我说南瓜山地方呢，拉的拉的，再拉做干的菌呢，再上去菌，这养活了。农业家教这一点，农业这个爬罗布拉那可以说的，爬罗这个什么是呢？这里上班的这里，哦，大有那些人做不好，俺农业这个都可能做什么爬过来，这个大地里这个农业的农业这个便宜嘛的。农业的你不了这里，啥子啥拉手吧？这个就是拉手啊，他忙着找着拉手吧，接了，这里太多了，这里这里，这工作的上班的每一个到过去，吃上，这个这边能吃上，这里的，拿那个东东，这里拿着他过去看通，对面坐一个拦住，再到了苹果园里，这里在他，过了这边他就农业继续在这里做，变成干了这里在农业园里农业的。这他们说他这，这东西就怕山路干的，这样东西没有多的没地方用了，怕嘛的你说了说没地方用了，这个就出钱了，哦，多的直接掉下来说出钱了，这地脚的这也不着急，这地方这里多的热钱这里买了的花钱了说花钱了，这上面钱了这里平均就拿了平别的。也不多了，你说这个月的，别提这个的，
내가 뛰는데 다다다 제 마인드를 만들었지 가야금 최대한 배가 제 삼촌은 그 레그 체크 요때가 레그 삼촌이 오래지 다다다 람도 채와 너희 람도 채와 무도바 람도 채와 제 삼촌이 도바양 좀 맞다 그랬지 내 속으로 말이야 무도바양 내게요 말이야 배나 나가서 뛰다가 선 나갔다 그래 이놈이 이제 손을 무진 받지 그 가시가 뭐지 양장 양도 용거리 양도 양도 용거 뒤 차별들이 어다 남아서 이제 남자라서 벌써 왔다가 됐지 양도 이제 동해 나벌린 거 동해 뛰나 배나 추소를 하니 동해 가요 원포군 동해요나 원포군 동해요나 어 다음 나벌린 거 다서 가라 미사 가기 시사 대답 뒤에 동해였어나 오, 수준이 너무 충충해. 야, 말이 나보다 나서 뭐 쌈보다는 너무 많고, 이 노예들 쌈보다는, 근데 소진 노예 총대왕당 타고 그래. 이 탑라 뛰는 애들이 탑만 봤다 그래. 대사 쌈보 쌈보다 남도 남도 쓰는 애들이 너무 왜 봤던가 탑. 그래. 그러니까 당시 남이 시방으로 다들 다 철들 너무 이제 내와라 쳐봐서 양 쳐봐, 너무 나와서 양 쳐봐, 이거. 한글로서 세고 내려오고 쳤 때나, 그때는 초반에, 생중으로 오래 뺐나. 내려오고 내던 것들이, 로봇 찍은 것들이, 요러면, 그때 다 세고 내려오고 때나, 시합을 때나, 그때 다리 초반에 매발하고, 초반에 매발하고, 졸지. 뺐나, 졸록. 그러면, 나도 속지 못해. 내가 다 나서와 강찰구나. 깍들이 세고 내려오고 공도부 가다가, 냉고월 첫때 들이랑 생을 내려올 때나 들이 생을 내려올 까비 들이 다리 초바지 초달랍 잡아주는 맹반 놓고 요래 대회는 들이 초바다 쪼지 초바식 송고 요래 초바식 녹들이 들이 쌈모땅 양 낙도고 낙도 식과땅 들이 내륙집에 식과 대통이 요래 내륙집에 들이 곰들라 들이 생을 내륙도 오는 들이 탑진 가는 고음을 남진식 두고요. 쳐다봤다. 대명들이 다 고독다들 그랬더니 삼문람을 다 땅 들이다다니 너무 실로 공지 안하기 대답했더니 너나 누구한테 생분이 팔 조로탑 대상으로 했지. 대 조로탑 열어야 되나? 따라 끼자 그런 그 강의 동행용어가 내 생분들이나 맥주 동거리. 야, 남산을 쳐다온 거래. 야, 저거 남산을 껴올려 쌈으로, 야, 남산을 깨먹여야 거래. 그, 쌤, 나도 가르쳐라, 대그치니. 대그치니, 왕, 저런 거래, 대하고서, 오, 대가리, 다당하는 동네 가면, 오, 내 봐서 망고, 내가 내가 말했지. 나 망고, 고만, 나 저거 남산 껴올려 쌈으로, 야, 다지 동네 쌈으로, 야. 마오바라 대답했다. 내가 말했어. 들이사보다 들이 사모타. 라마다 들이 고답다 동당 일본에. 들이 논나 동네 들이 쪼가 탑 대답을 사모타나. 들이 피바치고 요래스. 논나 들이 양당 양당 지나. 들이 센데. 벨나 도로들 메이야나 메이지다 내리치다 최고가 들이 센데. 소속차. 동네들 양당 말아 동네들 다 노사마 또 나한테 나한테 관계 동네들 지어래 또 양당에서는 별 나타 맨날 엠쪽도 나타 녹는 땅만의 나사 요리 사람들 뭐냐 나사 맨 나사 조금 요리 대들 가시 나타 올라 뜻다 말이 파야잖아 또 그래서 다다 가시더니 루 차라서 와 삼아지 와자는 초대형 보채는 이 나차지 파파파파 노요리 빼세 다른 무거워나 뜻대로 동네 가가서 파파파 노요리 이 보자 노요리 뜻대로 삼아서는 이 돈나 동네 양당도 세는 문제가 탑 같이 하래 했지 이런 초바다 자세라니 그래서 말한 말씀이요, 말한 거리, 농민들도 말한 것이다, 말한 것이다. 이 공기지 반응이 최대다, 스마 바로 당시 최대 내 말이잖아, 말한다. 내 말이야, 즉바 즉당이 바 지고라서 못하나, 그리
这里都看这两句真的，没得吧？多半就是热土不了的。哦，这边马子呢？别客气吧，这是。这里客气吧，他这的，他都自己去当了把了土了的。这里跑进中国这里，他这的，你把他往哪去？这里你把的。사제토마는이제마다가치와송아송이제마다다지기니보이만해저다는이제마시바데도메참치가따와다지다지는데네놀로베로코모자오나가코모자타바요치저다지저토르니가이제가라다저토르가치토나다지치치치치치로요레저리대기니보르지네哦，我们就怕这了，基础这那就是个大地，怕怕怕着了的。这上面到了要不上不着，哦，怕这家的这个这里的，我们这样的，大地的怕着了的，他搞起来吃了就我吃了吃了着了，这个家搞起来了，大地这些吃的都没了，生活没啥搞起，忙啊，这当个大地吃的都，这个大地就没这些啥大地，全部要让移民。当地的介绍了，人也说了，这这当地的你过了，你把的吧，这长江去呢，这那当地你不怎么说，上城都被旅长当过了，十二五个人呢，我就我说，上城的了，这老了，我他妈没把那东西给他拿去把的，我怕这江口都是，这江口的一片个落子，我出结果都，一片个落结果都的，这个这个这里。上冲冲的旅长当过的哦，哪地个早啊开始旅的一下子，旅的了，对了，这里地旅的，早啊冲的，这旅的早啊去的，大大子东西，这里看吧，摸着家了，这里在了，我在出门拉手吧，大子东西要躺起了，这里现在的，差不多车上个车有了，这哪地的差不多我都生活错过了。本来看法的那个一大子种啊，看法的都把种在当了，对对，然后生了出来了，我晓得。然后如果没呢，如果那就错了，对不对？我晓得。这里呢，这里，当地你不怎么办？韩国的对，对了，绿的他种大把的，没大把的，对了，绿的没大把的，绿的这里啊，光的种绿的农行那些农保种的农行到了也什么？这样这样就这样的，那个当时是农行到的，这下我们这里在这边早就被冲走了的。这这么一提，他当时说你容易吃完用的钱嘛，他说人家我活着的哦，计划是你吃完用的，吃到了真是用的，你怎么一大这里就这些人这里。就别的大的人说话，尤其这个嘛，这你这这车、汤车都吃大的绿的多，这绿的了，这里这里把它从那拉出吧，拉出嘛，要汤车啥绿的呢？我说了，这里绿的这两个是，别那个，我说他们不会要的，哦，绿当的，这啥子条件给他过了上面就把它当了的，这绿的怎么啷个？不过他们这个啥子个别那，工厂都早就都卖去了，这两个人没有的，那个没给完他的帮，给完多了，这些绿没的这些绿就过了给完，就把他们的绿的绿没有的，甚至他们的甚至他们这个同志多半现在接送了都绿没有的，这是这里这里这里正常，我是这里甚至他们这个。当时那个车子的人，那个路，说路当的人，路是的，当官人，咱们人忙不过来，他平常怎能接的呢？十二五八趟车，十二五八弄了的呢？五八趟车，那是什么人？没把过把的，这趟车的里出了几万个，这么平，没把送过来的，本来出了几万个送送，什么事呢？呀，杀错了叫工作，扛上去，那个马的。你把当家的这上去让个人去，别人杀头中行了嘛，叫哪个中行了要过来是，哪个中行就把你就过来是，别人，
를뒤따보면따뜻하진접받으면진접받을까리따따들어속차서감지지내면네진문주의가기와리기와철학을철학을들이가지로죽고서도바탑을올대답을쏘나철가시싸자로상의시험까지부모자들라라고리제라소리들너바까리도되나제라랑그세장나로죽었다고요리신강무고라소가그때라소가되나다인그롱주다제로고도차도세나这个这个啥了？没出，这个没过啥个钱，这拉什么？这这边这个没拿一笔，什么情况从哪呢？拿着我都不说不有说，这个拿着到我吃瓜，这个这个当啊，这个钱呐，这个钱这个那个这个拿这还得咋去不省钱呢？这就是说差的地方，浪的里头忙不有嘞，说差那么个地方，浪的里。那是伢子在他这，没不要的，也能在他的尿不要的，多呢。他他先那人得有上先吃的，你先得得到个，对吧？内容个，对，得了内衣得这个沙拉的，肉头就没叫先得得了内什么，对，得了这个吃完了，对，这个一大拉什么，把水用拿去得了，对，拿不了见着我的，别了，都是他们家在那说话。别了，不明跟俺来吃了，不明跟俺就是把头发剪了，送了那个，不管那个，我那身体受伤了，身伤了，再啥的，这里别了，都着那说话吃了，这里都是都着几万里路个地，再啥的，这里吃瓜子、吃瓜子、种菜啥的，这里这里这里啥啥那个，무슨랑그똥통을들이랑그집안들이집안남아지요에목구멍사는그집안잡고집안매직고집안매직고잡지집안아서취지집안아서그네자세를집안대성체들이들이또목구사는그집안들이여서집세목구랑그들이이나陪伴有吧，这里让人这里生难没有，这些就没得，就不用这个生难的吧，我的，那个就是这个爬楼不了，陪他过来，你们我过这里生难了，这里要爬楼不了，陪给我的嘛的，这里变了，陪伴中国的，当我生难没吧，当我这里这个陪我去的，这里，那啥，西藏、南藏、乌藏，再拉出过来的。去从上边那个落住了阿爸的，当了一把当了九把没吧？还是一把当了？哦，去三个当了一把当，一把当去了。哦，当一把当了，当个卡当，你们别瞎往我这样的，这个咋当啊？说阿根送的，这上头是九把用过的，那个这里特殊的一把当了这边了。那个一把没吧？个这啥个这里？或者手机他们这的，这里这么这里那个家庭嘛，就跟你爸说，说差，老干了，这里没啥，再说老干了，说差，咱们咱我再说就怕老这里家的啊，这说这对吧？这里内巴了没？这里他人中国，有人个内巴，这他们这里平头了，把这些他们这几斤吧说，这里恐怕是吃瓜，再拿说瓜了样，这地用了，这他们这里两家嘛，这里家。叫你爹妈，这这做我叫你爹妈，这这工作什么说话的没事，那个罗马那说话就把这说话，他们就说话的生气，他们就把这叫上了，去你爹妈，去这里这里，那啥，去你爹妈那这里上当、上当，到哪里什么吃到那什么样子的，这他们去去你爹妈的那吃完了，这去你妈那这里去洗吧。去洗吧，那个来这边，刚洗这就洗上这，去洗了，对不对？个去个这个，那个，那个平把他从地方的，他从地方的地方，吃了吃了平的了，你把他们那里去的地方错了，这是在这边平用啊，啥的没吃把送过去了，这边呢这里，你把多少看的呢？我不拿把刀把，两个我不，咋把拿把刀把的嘞？
一度的怎么那么他们的我阿妈我说我叫做什么那个嘛的哦你一般的你这个身体一大一大拉手把他们问风的东西做过的变成上街的风来的一般的也说那么高的一大身体松一大就低了东西你就他来出松你咋不能这个问风的东西他就现在的说话的这你不一般的哦，甚至他们在那里，老祖不从出发，他把出，你把这个旅游了上，这上面的，也拉过去了出发，嗯，先过嘛，出发就有的，先过嘛，你把送过有的，在他们在这里待了，同济关的到那，怕东往他们去，你把的，这得到哦，你把的嘞，他就买了东面这家这你把的，嗯，这里他你把有的。妈的，你把这身子你不累，出车上考多了，再就把那老药嘞，别那钱我才能做，那我做那不就给药过了？哎呀，那不就药过了？他那不就别下这个嘞？他怕个些这个嘞，身哪有嘞？嗯，你过去冲了，他过不去冲了，哦，他这身体冲着人家了嘞，但是过去他控制那个药嘞，这嘛哦，太难嘞，嗯。马克那边这边的牛呢？你咱们人民那边能多少把的？这里那边的多，那边这边牛，这个这里的那边汤黄花的多，这里就靠那边汤去把的，那边个做个药嘞。他这人家个一把刀不呢？人家这个伢这样嘛的，你那那边这个马牛、狼牛、牛呢？他们那那他们赔的多，我光就我光就钱呢。那不这个药呢？那他们骗的都，他搞啊做啊，就谁拿没办呢？那是这一帮人就这个药的，骗了。再那些肉干、沙干搞啊什么，怕这个菜这个的，没得骗个药的，怕这个菜的就买上。那你晓得这谁拿没办这个药的？这搞啊都做了这个了，你没搞错的，你吃上个药的，再拿几人把个光吃上这些药的，这是没一帮人就这个药的。对了，嗯，没哪里个水，这错就跑了啦。他不知道老了没，他不知道他不特别算不到了。哦，这一般人觉得他没觉得，对那个算不到他个啥来个的，沟通了啥来个的，我他不一般人什么的，现在没办法，我抓到这边，这错过的，说话的这里一般个错，要搞个加上这个的话，等等。要看吃家伙的，这是他这个吃的，别啥有了家伙个，要看说什么啥的，说什么着我这个都得早晚的嘛的，家看起码的别啥个做过个药的，把别个做过个药的，这里用这个这样个药的嘛的，要看的慢慢考虑了，这个这里，他们这边这里介绍的连家姐，介绍的看到的过来，这里要看个做这些要介绍过来，这里这里要看用了。平均给足嘛，这个人嘛，真买了便宜药嘞。这下我就算了算了，哦，他不呢，俺们这个人靠苹果，算了好，吃这药，他真让你真着个药嘞，嗯，人靠便宜药嘞，得了得了得了，木头皮啥子，他这个干嘛整了，用了这他这就苹果算了，哦，这那个改进了，这便宜药嘞，变成民康人送了，那民用就不够多。他这里就把钱给交了嘞，这我也中了别的，说把那把卡些了，但啊，你不忙不些做，想去听忙不接送，他经常查把送，别查他这没用的老送，这里咱们呢没吃到这些药嘞，这里太麻烦嘞，嗯，你看那别查送菜的，出来要麻烦嘞，这讲嘞啊忙过了，哪个这里就没人照药嘞，嗯。别人民康这个没用了，这里这里民康他们是，那不是民康他就没用了，这里做个药，这里这里也接到，这里来把来个个切切什么嘛，都是民康的，麻不扎出个药，麻不搓出个药的，说说个这民康这怎么这么这么不用了的，没有这把这接到这边做药的，这这些搞啊做啊的这边，然后来把这来个扎把他把的这。没把个查把子把把的，没必要个那边查他个嘛，这老和尚了，这里边刚我说了，哦，他就把这事，嗯，你就把没了，嗯，这里这里这里他开始
不能说嘛，我是开始地方超生的，他们要立家上不能说出来，但我是啷个的哩？民康沙康的，怕着从东国这里的把意思，对取消啊，什么呀？对取消说了，老家的那句拉茶，对的卡拉沙沙，对取个用点了说吧，他们他们这出把出把了着我嘞，这是陈朴的做法的人，出城的时候要的，对的人，都这个的人，你把出城，对他们，怕的是把中大大他们要的人呢，在那里，压城那把那都是出城的啊，这些人刚才那把那做，这是嘴巴可能的嘴巴的，你把出城是把什么的，你脱离地方什么抓的，脱离地方什么叫你的的人。出生了的人没人不接，进班了的人的老祖不是错过啊，这入班了的人早上我冬季我吃人吧，这上些的人可不算错过他们，这入班了的人也没有嘞，这可把他们班那个早把他冲上上坡，早上坡，这里他们去了的人呢，这里可不算错过。或者说吧，这老说吧，这什么事情就会有的，或者一个地区的这啥，啥子人就会有的，这啥人就会有，这了这了这里，你把日本那个这这怕落过去，他们就把这里这里领导那边没有啊，说你可以去不要的，呀，如果就是怕你把当了，当然彻底改掉，他们把他们就退了，他打了一级的他就。怕你把这两车你把这一把那个交给我的，这把的，哦，你把当年的借口，花了你把多少钱苹果，忙不了你把都拿什么吃过上过嘛的，让你的这个的用过的，这人家那边的人了，这里贫穷的都会要的，吃起来人就痛苦我上面，要么拿给他吃不得吃过我上。在那说话，他们上了这个嘛，你们凭什么上这什么？你把这当地你不也嘛？怕干脆当那的当地的老土，当地穷的老人，这什么？你在那里买，你把多少钱让人送？金巴那里绿金金巴过来的哩，他绿金巴的啦，那巴那那哟，这里杨门就去说拉什么，就那个啥吧，杨门的这里，人家不那个人多了呀，这里这个呢，他们那个人多，那后那个就有嘞，哦，他的可不那个嘞，哦，当俺去个去做了那个去了，俺的朋友去不了，这有嘞，去做了去就啥啊的哩。拉起不的，本来，身体吧卡的，身体他们就动了手了，就上完的哩，第三万多块，这第九这个就完了。我你第一不上完的那边了，做大起不的这两块钱了，哦，做大的这两块钱，他的那个拍卖的是，这样嘛拍卖你就要的，两块钱就得那个拍卖要价格要是，对那这里多他们就如把广告是。那家其中在那种嘛，就人家也过去过啥出身，人家就要的六百斤吧，人家也过去哇出身，那家的多倍就那的，没这个肉吧，你把这种肉吧生的，这要的没吧，我没吧，人家要过人，咱们哪能就人家进了，这叫真的。这上顶是吧？这羊肠骨的上顶的，哦，这两个来啥的？那个爬爬的来着，他们的那个不着大的嘞，南京没大的嘞，上面这里上巴掌进去的，你往上顶的，这里十来不了顶的，这里大家两个接了干的，这里那多大牛不嘛？往里说嘛，说这是八月嘛，这十来不嘞，十来的走的就往我就过来，走的这有了这里两个也不接他巴掌。
Трители сексаба набартаба да сенна тока китаби сексаву хаку чудуга тартуба да джишик чиби ширакула ты чуду ёбу ёре чуду льва ёре тыми корле гаджи лейла о нямни чиба да чуба чиктан чару горе пати чокта да танго ёре эрэ тэнэ тэли тада корле гана ты джимба чичам зуба цама цама джитилу цама Tetapi tabrak kita tetapi yang jelas ini melalui sejak cawju pada nasa, luka itu sangat tanjir sunam kejar itu, rata betap tetapi terkami sama je, sama juga, thomas di kok di sen senbi, tapi pingu sambil rata sen cangcana, itu sama juga yang jadi oleh sama kita bagi sebenarnya kita rugi kita gim rosu, terus juga.认识中华护生协会，秉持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于宜兰共有4处园区，新北有1处园区，与云嘉南地区有10处，高平地区6处，金门设有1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务有：一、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二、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籍医护经费，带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三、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婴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四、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包发放等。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明镜月观世音菩萨殊胜功德日，善恶行成10兆倍，适逢农历6月19观世音得道纪念日前夕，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举办传授八关斋戒暨礼拜大悲忏法会，恭请广护法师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日期8月4日星期五上午8点半传授八关斋戒，下午1点半礼拜大悲忏法会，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联络电话03989-9319，03989-9319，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佛教慈悲置业花莲分会新逢观世音菩萨成道日，起见观音祈福法会，消灾超荐，点灯供水，药供甘露施食，佛前大供，恭请法务僧众共同领众。日期8月5日到8月6日星期六日，每日上午8点30分开始恭诵大乘妙法莲华经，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由佛教慈悲置业所筹办的书法禅研习课，7月13日于宜兰县东山吉祥书房举行书艺风华成果展茶会。
当天师生、贵宾等齐聚一堂，好不热闹。此次书法展呈现三个月来学员精进不懈的作品，笔墨自如，洋洒生动。此次茶会特别感谢长期支持书坊的简慧珍师姐特地拨冗担任茶会主持人，带动现场整体气氛。活动开始，邀请高雪娥师姐、李美莲师姐带来古筝演奏，借着古乐分享增添茶会雅兴。而后，佛教慈悲置业吴秀慧执行长、书法许志胜老师上台致辞，表达三个月来教学及学习的心得点滴。那纵使说书法带给我们只是一点点小小的改变，那我也很高兴。所以因为这样的因缘，让我们能够持续的继续的哈。所以尤其大家，我想各位同学哈，能够排除万难，在每个礼拜四下午那个时间，一般都是在睡午觉，大家愿意这样子。所以我每次在这里看到同学们陆陆续续的赶过来上课，那一幕真的是很感动。那尤其在上课的过程呢，非常的安静。安静到真的是大家很投入，那个很专注的，所以我觉得说书法串起我们的因缘，那因为希望这个书法能够带给我们生活上一些好的改变。同时进行颁奖，奖励全勤及勤奋的学员。成果展生意盎然。除了古筝演奏外，更有远从花莲为大家带来竹笛表演的黄坤生老师，笛声悦耳，雅音悠悠。竹笛表演后，许志胜老师于现场挥毫笔墨，偌大的宣纸不敌挥洒，写下唐代诗人李商隐的《留得枯荷天雨声》，一笔一墨栩栩如生，揭开成果展茶会上的重头戏。好美哦！书法必须融入生活，成为生活的一部分。艺术及生活是无法分割的，这是学习书法重要的一环。成果展最后，学员们在茶点时间分享心得，畅谈学习书法以来内心如何透过笔墨潜移默化自在的心境，受益匪浅。书法研习课第二期将于九月份开始，届时书坊将依个别电话通知上课资讯，亦欢迎对书法有兴趣的朋友们致电洽询。欢迎大家邀请喜爱水墨的亲朋好友莅临指导。佛教慈悲置业宜兰采访报道。不离不弃，生死相依。阿张是一位潜水爱好者，当他在一片海域进行潜水的时候，惊奇地发现了一只不害怕人的河豚。阿张看着前方不远处游动的那只河豚，他虽然看到了阿张，但是却没有逃跑，而是不舍得还在那片水域游着。真是奇怪，通常河豚都是很胆小的，水面一有晃动就会游走，可是这只怎么胆子那么大？看得出来他已经很害怕了，但为什么他怎么还敢留在这里啊？阿张仔细地看着前方那小河豚的四周围，突然他终于发现了端倪，原来有一只小河豚被海中的一块破渔网给缠住了。难怪他明知危险降临也不肯游走，原来他是在这里守护着自己的同伴啊。阿张想到这里，便捡起海底的一块石头，将渔网割开，让那只被困的河豚恢复了自由。渔网里的小河豚得到自由后，急忙游到同伴身旁，另一只小河豚高兴地围着它游了几圈，然后高高兴兴地一同游走。
胆小的河豚明知有危险，也要坚持和同伴在一起。你们说，动物之间的情感是不是超乎我们的想象呢？阿张，如果这不是你亲身的经历，我真不敢相信河豚竟然能做到不离不弃的陪伴，这真是太不可思议了。或许这两只河豚只是个例外吧，在危难的时候不抛弃对方，很多人都做不到这点。动物的情感总不会超越我们人类吧？有时候动物们遇到困难时，互相的陪伴与共度难关，真的是超越我们人类的。阿张说的没错，我也曾亲眼看到过这样的事情。哦，也是不离不弃的河豚吗？不，我看到的是两只生死相依的乌龟。生死相依的乌龟？阿志，快跟我们说说这件事情吧。那是我十几岁的时候，那一年暑假，我到乡下伯父家玩。有一天，我和伯父去山上采野果的时候，看到山沟里有一个山洞。哈哈，伯父，你快看，那里有个山洞哦。我知道，我年轻的时候，村民还在那个洞里供奉过雨神呢。哦，供奉过雨神？没错，大概是二三十年前吧，我们这里遭遇了一场百年不遇的大旱。老天呀，你要是再不下雨的话，我们可就没有活路了。老天啊，求求您可怜我们，赶快下雨吧。整整半年没下一滴雨了，看来只能按照那古老的方法来求雨神了。太爷爷，有什么方法能求雨来，你就快说吧。是啊，太爷爷，你是我们村子里最年长的人，见多识广，你说的那种古老的方法究竟是什么呀？要想向雨神求雨来，首先得建一只通天柱。通天柱？什么叫通天柱啊？就是修建一根柱子，它的一头需要通达到天上。一头通到天上？这怎么可能啊？是啊，通天柱怎么可能建起来啊？这么说，我们根本没办法求雨了。其实可以将通天柱建造在山洞里，柱子的一头顶着一处的洞顶，那就算是通天了。这样来的话就好办多了，我们赶快去山林里找个山洞的修建通天柱吧。对对，早一天修好就能早一天下雨。要修通天柱还需要找一只乌龟，通天柱必须得由乌龟驮着才有灵气。哎，有道理，你看那些功德碑都是由一只大乌龟驮着。可是我们这里的河水已经干枯一个多月了，去哪里找乌龟啊？在下游还有一小片水洼，说不定那里会有乌龟，不如我们去那里找找看。对，我们兵分两路，一部分人去山上寻找合适的洞穴，一部分人去找乌龟。就这样，村子里的人都在为建造通天柱而寻找着山洞和乌龟。你看，那里有个山洞。太好了，我们去看看这个山洞里面适不适合建造通天柱吧。这个山洞真是太合适了，大小高度都符合我们的需求。没错，现在就差一只乌龟了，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抓到乌龟。这里真的会有乌龟吗？当然了，我昨天路过这里的时候还看到一只乌龟浮在水面上呢，它的体型还不小呢。可是为什么我们找了这么长时间却找不到呢？那乌龟不会是跑掉了吧？周围只剩下这么一片水洼还有水了，乌龟还能往哪里跑？我看它一定是躲在水里的淤泥里，我们用圆锹挖挖看吧。好吧，那就试试吧。下手轻一点啊，要是把乌龟弄死了可就不灵了。不行，这样下去人类一定会发现我们的。那怎么办啊？你答应我，一定要躲在这里，千万不要出去。啊？你要干什么？如果他们抓到我，或许就不会再继续寻找了。不，你说过我们要永远在一起的。你听我的，如果我们俩都被抓了，那就糟糕了。这里有好多石头，你说乌龟会不会躲在里面啊？有可能，我们就在这里仔细找一找。记得，不要跑出来，一定要躲好了。
我去把他们引开。哎，你快看，乌龟，好大的一只乌龟！哈哈，我抓住它了。哎呀，不好，我老公被人类抓住了。你看，又出来了一只，赶快抓住它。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一下子竟然抓住了两只大乌龟。这两只乌龟我们都带回去，让太爷爷看看用哪只合适。我不是说过你别出来吗？你怎么就是不听啊？我们说过从今往后要一直在一起，生死相依，不离不弃。哎，现在我们都被人类抓住了，这次可是凶多吉少了。就这样，这两只乌龟都被村民们抓起来，带到了山沟里的这个洞里。太爷爷，你看，我们抓回来的这两只乌龟合不合适啊？嗯，不错。我看就用这只龟来投通天柱好了。太爷爷，只需要一只乌龟就够了吗？是的，我们只需要一只乌龟就可以了。剩下的那一只你们带出去放生吧。放生？这么大的乌龟放生了多可惜，我看还是拿回去煲汤吃了吧。胡闹，乌龟的灵性非常的高，所以才让它驮着通天柱。你要是吃通灵乌龟的话，是会遭到报应的。哎呀，是哦，那我还是听你的话把它放生了。众人开始将雌龟安放在地上，然后开始在其身上垒着石头，而雄龟则被小运拎出了山洞。雄龟双眼不舍地看着雌龟，而雌龟也含着泪看着渐渐远去的雄龟。就这样，我们将雌龟压在了石柱底下，而那只雄龟则被带出山洞，在附近的一处山溪旁放生了。伯父，那我们进那个洞里看看好吗？那里好多年都没人进去了，如果不是你提起，我差点都忘记这里还有个山洞了。你看，通往那里的路很难走，我看还是不要去了。但我想看看那个通天柱呢。那好吧，我就陪你下去看看。当阿志来到山洞后，便一眼看到了那根通天柱。那不过只是用一些石头垒起的柱子，唯一特别的就是在柱子下面压着一只乌龟。那乌龟四肢趴在地上，脑袋昂在空中，一双眼睛仍闪烁着生命的光泽。哎呀，伯父，你看，这只乌龟竟然还活着。这怎么可能？它只是没有腐烂，变成了一个标本而已。原来是这样哦，看它栩栩如生的样子，我以为它还活着呢。二三十年了，它怎么可能还活着呢？也对啊，它应该早就饿死了。啊，伯父，他眨眼睛了。哦，天哪，他竟然真的还活着，这怎么可能呢？就在阿志和伯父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洞外的草丛里传来了一阵沙拉拉的声响，好像有什么东西正在往山洞里爬。伯父，好像有什么东西来了。伯父和阿志绕到石柱后面躲了起来。这时候，一只雄龟叼着食物爬进了山洞。石柱下的那只雌龟见后，急忙摇摆着脑袋。雄龟走过去，将食物放在它嘴里。饿了吧？赶快吃吧。你天天来给我送食物，实在是太辛苦了。我们说过，从今往后要一直在一起。生死相依，不离不弃。我想那只雄龟一定是找了好几天才在这个山洞里找到了雌龟。它咬不烂铁柱，也移不动石头，便义无反顾地承担起维持雌龟生命的责任，靠着爱的坚韧不拔的信念，一趟又一趟送水和食物，整整送了二三十年。这既是凄风苦雨的岁月，更是缠绵辉煌的坚贞爱情啊。这真是太不可思议了。